东丈忍者都有秀啊，都有秀啊，都有秀。啊！哎呀！小丸，一二三，哎，什么鬼？哇，这两锤！啊，期待东子，哦，又是一个必杀，感觉对方比他要秀一点。啊，刺客被捏了，刺客被捏，奖金太少不少了，在这种环境下面啊，有奖金就不错了。这种环境下面，一分钱都很难赚的。啊，秀起来，兄弟！给他个加二十啊，漂亮 Sake 啊，又是必杀。哎呀，哇，什么鬼，哦呵，哇，漂亮！可小了，兄弟，就是这个 feel 啊，就是这个 feel， 加五十。但我们今天的规则啊是刺客秀啊，对方是要赢。其实对方秀也可以啊，但是规则不符合啊，我们下次重新来。190是今天刺客的奖金，他赢得的奖金啊。啊，吊起来。啊，躲一波。啊，不要动。你给我回来。好，母鸡打架，连续的母鸡打架，哇，啊，这把科学了，这把科学了，这把就相当的科学。我今天不上，我今天不上，我来了。好，一绝倒地，甩起来一丝血，哎，啊，塔格拿一分啊，塔格人物是他画的。啊，又来啊，又来。对，九五的美工非常的棒啊，非常的棒。有安迪啊，有安迪。哎，打三问还用包子，那没办法。对，九五的人物画的栩栩如生啊，不能说栩栩如生啊，就是也可以说栩栩如生啊，一级棒啊，真的是一级棒。好，阿策再给他一分啊，三分了啊，三分了。九六的话就稍微卡通一点。生气楼主要还是画角色啊，画角色。你想他一个人怎么能可能画这么多呢？也要分工的呀。九五的画风是比较写实的，不是那么卡通啊。
哎呀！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！哇，大力丸，开塞露给你用一下，开塞露用起来，兄弟。枪！哎呀！哇，炫了，炫了，炫了！又是一个必杀啊！这都打不死，哇，漂亮！炫起来！哇！我靠，这不可小啊！好久不见啊，好久不见！哇，漂亮！可以的，啊，撞死啊！直接一个必杀撞飞，又是一个必杀。好了啊，必杀大后啊，吃必杀大后，又来一个。好，起飞！哎呀，好啊。